2、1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Ryan。那今天呢，要跟你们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一个方法，就是有关于有使用 iPhone 的朋友限定的。对，有用 iPhone 的人一定都知道这一条线让人非常的困扰，对不对？每隔一段时间，这个线的接头它就会自动断掉。我不知道它是设定好了还是怎样，就是苹果设定好，你要半年之后或者是几个月之后，你又要再去向他们买一条新的线，然后这一条线在那个 Apple Store 里面买要690元，对。然后呢，我这一条线已经用了1年半了吧，1年半，对，因为我有用这个接头的这个保护的装置，我去保护它，可是呢，保护它也是没有用，它现在竟然给我断在这个地方，它竟然给我断在那个保护壳的后面，然后就是让我非常的生气。结果我昨天呢就去上网，我就看到一个美国的一个影片，然后他很神奇，他就教大家要怎么修复这个东西。然后我今天就去电子材料行买这是什么呢？这个是一个叫做勒索管套的东西，它就是你们平常那个电线外面包的那个东西，对，它只是还没有加工过，所以就长这样子。它遇到热它就会缩紧。那我觉得这个很酷，因为我在五金行买不到，跑去了电子材料行才买到这个东西，而且呢，这个东西非常的便宜，这个勒索管套1公尺，这样只要12块，对，然后它有5颜6色可以选择，看你喜欢什么颜色。然后我那时候本来想买蓝色啦，可是它没有蓝色，所以我就挑了黄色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来就是把它修复一下。好，黄色的这个呢，我会剪差不多碰到这个塑胶壳的这个距离，因为它要把它完整包覆嘛。我希望它是长这样子的，然后这样把它包起来，看到吗？这样子，差不多是到这里好了。好，就到这里，把它剪断。OK， 那如果你想要买红色还是绿色你就去电子材料行问问看，应该可以。然后它这个管套呢有分几 mm 的。然后，如果你要用 iPhone 的这个线的话，最好是买6mm 的，对，6mm，你就跟那个大哥说你要买6mm 的那个管套，勒索管套，他就会拿给你。好，然后我现在已经把它套进来了，等我一下，好，就变成这样子，好像香蕉。好，套进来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要加热。然后因为我刚刚有测试了一下，我用吹风机去吹它，结果吹风机起不了什么作用，就是它根本不会锁，所以我就准备了打火机。好，我现在一个人在家里面，我觉得房子会烧起来，我觉得有点危险，所以我其实还蛮害怕用这个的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来烧这个咯。好，我现在真的很紧张，我很怕我家烧掉。这边是租的，烧掉怎么办？好，缩起来了，哇，它缩起来了耶，好酷哦，原来会变这样，哇哦 ，amazing。好酷啊，缩起来嘞！好臭！My gosh， 这怎么那么臭啊？而且我很怕烧到我自己的手其实好像在烤肉。
突然好想吃烤牛肉、串烧杏鲍菇啊！好了，应该是这样吧。我怕它很烫，我不敢碰了。然后它就变成这样啦，是不是有点厉害的感觉？有点烫，有点余温呢。烧完先不要动它好了。可是我觉得，因为我没有很平均的受热，所以呢，它好像有一点点的不整齐。如果你们家有什么火焰喷枪，反正就是那种喷的那种火枪啊，或者是你要把它放在瓦斯炉上面烤啊，应该也是可以啦。用打火机应该就可以了，就是会包成这样子。OK， 然后我们现在就来试试看，这样子到底还能不能用 ？OK， 好，等一下啊，好。一样哈，我先把它插到我的行动电源里面，然后来了，哎呀，可以用哎，水哦，可以用 ，OK 的，好啦，那我们测试就成功了，反正就是这样子啦，虽然不太美观，可是至少你省了690，好不好？你花了12块，拯救了一条你的线，觉得这个蛮值得的，而且还这么长哎。你想要包整条也可以，然后我闲一点，我再来包整条好了，把它整条变成黄色，就是专属你的 lightning 的线哎。大家你拿出去外面就是这样子充电，大家想说哇，你的线怎么是黄色的哎，或者是蓝色、红色的，5颜6色 ，OK， 都可以自己去电子材料行买。就是我昨天从网络上看到的方法，那我就分享给大家啦。好啦，那如果你们的线也断掉的话，可以试试看。那要小心打火机，好吧？因为我刚才用这个的时候真的有点可怕。OK， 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好啦，就先这样子，下次见啦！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再帮我按个赞，或者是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拜拜。